恰逢周一，在师生们的注目礼下，一面五星红旗在香港将军澳香岛中学的上方冉冉升起。作为新中国成立初期香港最早升起五星红旗的学校之一，这个仪式在这所中学里已经坚持了70多年。1946年春，吴秉昌、潘比威、杨怡等校董会7名成员在兴办爱国进步教育的目标下，在九龙窝打老道72号开办香岛中学。其实的话呢，香岛中学严格来说是1946年成立的，就是新中国成立之前已经是成立了。但是的话，一开头我们办校的那批元老都已经是很明确的一个宗旨，就是要爱国，要培养学生有一个爱国的情怀。建校初期筚路蓝缕，但该校鲜明的办学宗旨收获了社会有识之士的支持。2周年校庆时，在港知名学者郭沫若以家长身份出席全校恳亲会并作演讲，号召大家支持香岛中学。然后到49年新中国成立了之后的话呢，就五星红旗就成为中国的新中国的国旗了嘛。那个时候的话呢，对于香岛中学就第一时间在当时的校舍的条件非常差的，还就只能是在天台上面，你还谈不上有操场呢，对不对？在天台上就升起了第一面的五星红旗。香岛中学上空升起的五星红旗引起了港英当局的注意，首任校长卢栋也因此于1950年初被无理驱逐出境。上世纪80年代，港英当局逐步开始实行免费教育，靠收学费生存的爱国学校受到很大冲击。同其他爱国学校一起，香岛中学一边采取措施渡过难关，一边团结社会力量进行爱国活动。1997年香港回归后，在数所爱国学校的带领下，越来越多的香港学校挂起了五星红旗。如今这座历史悠久的中学仍每周举行升旗仪式及举办各类课外活动，让学生认识和了解中国历史文化。咁我哋同學仔其實每次升旗啦，我哋都會集中會訓練佢哋嘅姿勢啊，同埋嗰個節奏嘅，因為呢兩個都係相當比較緊要嘅。每一個學年啦，我哋升旗之前都有一個簡介啦，會講下其實升國旗嘅意義係咩啊？國旗個象徵係點樣，等同學仔都知道其實我哋升旗背後嘅意思係點樣嘅。學校亦都會舉辦一啲活動俾我哋去認識中文文化，例如會舉辦一啲中文週啦，俾我哋更加清楚地了解到中國屬有嘅藝術，同埋例如書法嗰啲，學校都會俾更加多嘅機會俾我哋去認識學校中國嘅文化。從業多年，中學校長鄧飛見證了回歸以來香港國民教育的變遷。近年來，隨着中央惠港政策頻出，兩地交往愈加頻繁，香港学子也有更多机会到内地城市去走访和交流。那现在的话呢，其实爱国爱港的教育对于我们学校来说呢，首先第一条就是坚持十几年的话呢，就是组织学生几乎是全员参与了啊，就是初中3个年级为内地的交流考察都已经是制度化的。从2018年开始的话，也组织学生到一带一路的国家去考察，比如说广西去越南，新疆去哈萨克斯坦。现在的话呢，我就比较多是组织学生去参与，无论是香港的还是国内的内地的一种跟创客相关的一些比赛。我就觉得这不应该是某一个学校去做，应该是整体的教育界去做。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，就其实同时也能够既培养国民身份认同，同时的话呢也能够提前让学生知道什么叫做融入国家发展大局。